长林芳伫这几年真用心推广在地的海味蒜。今年蒜头搁1个月就会当收成，伊嘛已经开放民众来注文。今年的话，我们蒜头有分日晒的阳光系列跟机器烘干的系列，我们现在就开放预购，让大家可以在预购这段时间采购这个日晒的蒜头这样子。林芳伫除了种蒜头，嘛开发各种蒜头的产品。最近嘛研发出新的黑蒜头面条，搁有细罐的糖醋蒜。那这是用道道地地的黑蒜头，再加上我们小麦下去制作的黑蒜面条这样子。我们今年还有一个小物糖醋蒜。另外嘛，第3月初5举办蒜你厉害马拉松，迄天下晡嘛有在地农产品的市集，希望会使互更侪人来熟悉四湖的农产。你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？赶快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看新闻。